由我们壹电影台主办的公演中陪你很久很久的电影特映会赠票活动结果公布啦！欢迎我们的特别来宾，我们的主题曲《最勇敢的是》原唱公研修。Hello， 大家好，我是公研修。我非常简短的一个打招呼方式啦，因为还有别的族群的朋友台语来一下。大家好，我是公研修。公啊，我不知道公研修怎么讲。公研修啦，公研修，公研修。这一次特别能够邀请到研修来到我们的节目，因为研修去年大家如果有印象，有在 follow 他，他参加了一个内地的选秀节目，瞬间爆红，因为他进入冠军组，所以你想一路过来，一直到现在为止，有没有什么话想跟粉丝说的？谢谢他们帮我打头那一阵，打头对吧？打头，那个打头的意思是什么？就是。投票哦，投票对，然后他们也是，虽然我们在节目里面是每天都练习，可是他们也在外节目外面也是每天，就是日夜的一直在看着手机，我就觉得他们好像有青光眼，就是一直盯着手机看，那很谢谢他们。而且你算是跟经纪人两个人算是离乡背景过去参加的。对，我经纪人也是差点得青光眼，他也是打头的其中一员。这一次这个电影陪你很久很久，两位主角赵宇威跟蔡瑞杰在这边。对，其实两个都算是我们当代这个校园青春里的成绩，对不对？对，两个如果论颜值的话，你个人比较喜欢？我希望蔡瑞雪唱的不要因此还好，我可以把你先遮住脸这样子，那不是他讲的啊。对，帮我打马赛克。对，我会比较喜欢蔡瑞雪，为什么？那个类型，因为就是比较可以亲近人吧，然后他长得也比较可爱一点，跟邵雨薇比，邵雨薇就有一种有很有气场的气势，对，很有气势，让我会有点就是。你刚刚说你觉得瑞雪比较看起来比较亲和，比较容易亲近的人，而且我自己跟瑞雪也有接触过，所以我就比较熟啊，这样。另外，在我们这部电影当中的男主角李淳，就是李安大导演的小儿子了，二儿子哦，他在里面其实有点面对一个三角恋情的故事。如果当你面对到这个，现在还没有，未来。我面对到那种一个是你喜欢的人，一个是很喜欢你的人，面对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会怎么选？我会选我喜欢。可他不见得喜欢你。可是我喜欢的人，我也不会，喜欢我的人，我也不见得喜欢。可以慢慢培养，至少先抓在手上。那我喜欢的人，我是也可以慢慢培养，把他抓到手上。你这样听起来有点怪怪的，你是在翻白眼的，你知道吗？不是，我会这样选的，就是选择喜欢自己。哦，对，不，选择自己喜欢，说错了，喜欢自己，我觉得要看，如果刚好也是我喜欢那，那 OK 啊，那不是事情非常圆满吗？很肤浅的在讲颜值这件事情。没有，我在一起都看过。怎样感觉是对的？就是感觉对的时候，你就觉得是对，他没有固定的，就是孙燕姿的唱功。你要来，感觉对了，我要出发。好了，这一次研究，我们不要听我唱歌。因为他演唱这部电影《陪你很久》这个主题曲，最勇敢的是，对这个歌词，因为我大概看了一下，其实歌词还蛮有他的意境。歌词大概在说明些什么呢？其实他就是在讲说，在青春的时候，在你的人生的每个阶段都会有发生遗憾的时候。哦，对。但因为这些遗憾，你会发现你在那一段过去，或是你的那一段青春是非常完整的。就是不要，不管是不要去害怕做任何事情，就是放手去做，不要让你的青春留下你。对，那今天有没有机会帮粉丝请问一下，有没有机会现场哼一小段这个歌？我可以啊。想到最美好的是那年奋不顾身拥抱，想到最幸福的是那年夏天你的微笑，什么都不重要，只要你我都很好。那年勇敢的我们。我觉得刚刚从研修的歌声里面，我听到了两个东西：沧桑、活力、活力跟青春。
你听那么细啊？因为接下来我们要介绍这部电影，它其实就是一个青春校园的爱情喜剧，算喜剧，算喜剧。对，因为他们都说，其实这部片除了有感人的地方，也有好笑的地方。同时呢，也要恭喜我们十位幸运的朋友们啦！因为好礼公布有什么好礼呢？每一位哦，可以获得我们特映会的票券两张，就是可以吸半去了。来这边。如果是你要带谁去？我带我妈，我妈现在来了。还有另外还有我们的星河爱漂亮的美容体验券也是两张，加起来市价将近快要2000块，哎，很大方，我觉得我们真的超大方的。另外不止这样，还有我们的星河第二发节年粉也是两份，就是三点起两次的意思。要送你是不是，送我。等一下，马上让他体验券也给我。除此之外，如果说你没有机会在这个十人名单，但是你又很想洗点怎么办？就是拿这些粉哦。我们还有一个线上领取的活动，我们去下面的网址好的线上填单，粉丝们都有机会可以获得我们的节言粉啦。最后再次感谢研修今天来到第一电影台，同时大家要去支持我们的陪你看很久很久，拜拜。想到最勇敢的是那年奋不顾身拥抱，我想到最幸福的是那年夏天你的微笑，什么都不重要，青春真美好的像全世界炫耀。新开始，新的感动。